风吹着，我一个人站在街头，孤单好像充满宇宙。送你情歌两三首，就算我什么都没有，如果爱要远走，让它带给你自由，我宁愿停留。送你情歌两三首，写下你的温柔，分开时候无需泪流，若你快乐我就觉得足够。好绅士的玩意儿，这是寄居蟹吧。刚刚把小米酒那组照片拍了，然后我们现在打算回酒店了。我们在树上发现这个神秘的，这个是丝瓜吗？还是什么瓜呀？吃完东西我们打算离开这个 Airbnb 了，打算先把行李放在他这一下，然后我们下午再去玩一玩，然后晚上再走。这个 Airbnb 的小区里面还有这个游泳池，我挑了几个芒果和这个菠萝，然后把它寄回去。师傅，这个是住房吗？还是一个对酒店？酒店啊，哦，美丽之冠。这个修得好有名，叫大树公馆。我们现在到了这个白鹿公园，来看一下。这一片应该就是红树林那种湿地的那种保护区。我感觉我们脚下踩的这个橡胶已经被晒化了，这种残是有黏黏的，就在沾你的脚。如果你放大来看的话，看到这个密密麻麻的，这个有点像大白的那个眼睛一样。这边太阳太大了，所以说我们打算去体验一下当地美食。当地美食特别的好吃。打算来看电影。不要奶，待会奶了以后，待会就看不了了。今天的日落特别的漂亮，比昨天漂亮多了。是不是觉得自己好帅？太会拍了。我已经不想吐槽这个深圳这什么机场，宝安机场的这个天花板了。看，我右边这个人已经睡了整整四个小时了，都还是处于一种昏迷状态，脸都肿，肿成王思聪。